只要能入主宁安宫，付出一切代价，我都甘心情愿。诛杀御笔，定人生死。一切仿佛一场梦。曾经。 我亏欠了很多人，长者，你帮帮我，这次过后我就做个好人。我宠出来，自由我来取。有些东西你给不了我，可他呢？雪凝想要活命，是有先生的帮。 这天底下谁都有资格逃走，可唯独我不能。我想把过去遗憾的、做错的尽力挽回。张大人可相信前世注定？ 在下更愿意相信眼前之事。恭迎殿下，归于故都。宁儿，你究竟在怕什么？可冥冥之中，总有一双无形的手，将一切拨回原位。仇既报，怨既偿，到头来，你到底是谁？繁华地。 真斗场，已是荒唐，满腔错付。谢薇，你怎能做出如此伤天害理、草菅人命之事？娘娘不是天，又怎知我是伤天害理？ 而不是替天行道。至于娘娘能活到今日，已经是谢某最大的仁慈了。当年谢某病中糊涂，曾经对娘娘吐露过一些大逆不道之言。幸而娘娘当时记性不好，又心无成算，回军之后几番试探，娘娘已全然不记得了。 这才饶娘娘多活了几年，不然，谢某封少师那一日，娘娘就已身首异处了。谢薇入京后没杀我，是因为我不记得且不聪明，可我今日的表现被他看在眼里，万一他察觉有异，岂不是会立刻除了我？ 姑娘，您怎么了？我问你们，今日那位谢大人常来家中吗？我怎么没印象？谢大人与老爷同在朝中，平素就有来往，又因着当年与姑娘结伴上京的缘故，更是颇为交好。不过确实有好些年没来府中走动过了。谢大人出身金陵谢家，在京中素有温和之名，姑娘就算冒犯了一二，也不必太过担心。温和。 今日之事，依你所见，这宁儿性情如何？江二姑娘倒是聪慧，竟用本诗策诓人，三言两语巧治刁奴，与传闻中跋扈鲁莽的印象大为不同啊！连你都察觉出来，燕林却没有察觉，不觉得蹊跷吗？您今日去江府为的是燕氏子，燕林重情，伤他者。
定是他真正之人。这宁儿城府极深，又善隐藏，不得不防。城府我倒勉强瞧得出，可不过是个闺阁丫头。先生，你是不是有心？四年前他与我一同上京，我竟未曾发现他还有如此一面，连我都瞒得过去。看来这人并非是等闲之辈，而且当年上京路上曾遇大雪，恐怕他已经知道我离魂症之事。而且我病中抑郁，也可能被他察觉。竟有此事？那若是被有心人知晓，定会按图索骥查出你的身份。原本以为她只是个刁蛮无知的小姑娘，现在看来焉知不是装疯卖傻。派人盯着江府，若这宁儿有所异动，立刻上报。是。哎，先生，那燕世子那边可要提醒一二。我和燕家的关系还不能显露人前，关于宁儿的事不要告诉燕玲。是。上一次只一心扑在后位上，没怎么留意其他的事，实在是忽略太多细节了。到现在都不知谢威底细，也不知他与燕林究竟是何关系，眼下处境该怎么办？继续硬着头皮装傻？问题是谢威会不会信？要不投靠谢威？可我又有什么本事和筹码能让他看中呢？还是说一不做二不休，干脆和谢威对着干？娘娘有话要说。你们想将我关到什么时候？这宁安宫本就是皇后之所，娘娘苦心经营多年，争来斗去，连真心都可以抛弃利用，不就是为了稳坐皇后之位，安居此处吗？如今一切如你所愿，还有什么不满？软禁皇后是大罪，圣上病中命本宫监国，你们怎敢如此？监国？娘娘以为仅凭一方玉玺一道旨意就可以令天下归心？当年娘娘初入宫时也做过公主伴读，谢某也当过你的授课先生，看来当年的策论之客都是白教了。你与燕玲究竟是何关系？能一同起兵谋反，你们之间绝非泛泛。娘娘只需知道众何因得何果，薛氏一族不无辜，而你也不无辜。还是算了。不过其实若他能成为我的裙下之臣，不，万不能有这般可怕的想法。无论如何，这一次我必须强占先机，趋吉避凶。世子，你先下去吧。父亲。你回来的正好，此乃你冠礼的仪程，且看看吧。这个不急，还有两个多月呢。我有一件别的事情想跟父亲说。可是为了江家那丫头？您都知道了。我儿心思整日用在何处，当爹的岂能不知？你且放心，冠礼一过，我便去江家为你提亲。此话当真？父亲您可不能反悔啊！儿子心中只有您一人，非他不娶，此生不渝。好，知情知性，方才是我燕家儿郎。只不过
你可有问过人家江家二姑娘的意思？千万别是你自己一厢情愿，到头来空欢喜一场。我早就想好了，等时机一到，我自会向她表明心意。父亲还是早点准备好厚礼，可不许亏待我们宁宁啊。二姑娘近日一番清查，揪出了不少手脚不干净的。她那个院子早就该收拾了，乌烟瘴气，乱七八糟，主人没主人样，下人没下人样，真是的。哎，不过她倒是有几分脑子，她没在老爷面前撺掇，说我掌家不严，管事不力吧？那倒没听说。其实二姑娘总会长大的，您不妨平心静气与她好好说说，或许能解开心结。这些年该说的话都说尽了，还不是走到这吵吵闹闹的田地，还能有什么改变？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我只要看到她，不管是她说的话还是眼神语气态度，都让我不自觉的想起婉娘那个贱人，我心里堵得慌。哎呀，你说这舒痕膏有什么用啊？都抹了四年了，怎么一点效果都没有啊？夫人，大夫说了，药还得涂，急不得。夫人，哎呀，老爷来了，你退下吧。哎呀，夫人，哎呦，今天可太开心了。哦，什么事情让老爷如此开心呢？哎呀，这居安呐，虽然是年轻有为，可这棋艺还是不够老了，让我寻到了破绽，赢了他半子啊。瞧你乐的，这个谢威也就不过是太子少师，何故老爷如此看重他，跟他相交如甚呢？你这就叫妇人之见啊。当今圣上无子，所谓太子少师一职更多是圣上之谋士，为圣上筹谋，居安现在还年轻，就已深得底心，何愁将来啊？原来如此，老爷英明。哦，对了，居安还告诉我说，这太后要为长公主择选伴读，京中官家有适龄女儿的，皆要挑一个品性好的报上去，再由宫中来着选。乐阳长公主是圣上与太后最宠爱的，若是能够做她的伴读，那各家家门可是添光不少啊。倘若咱们慧姐儿能够得此名头，那对她以后的婚姻大事，那可是实实在在大有益处的。想必将来出嫁也是风光无限的。难怪这女丫头说你偏心呢。就她那个性格，你也敢送她进宫呀？这宁丫头，她如此不服管教，万一给你在宫中惹出什么祸事，还是会连累咱们江家的。哎呀，夫人说的也是啊。其实要论品行才学，办事老练，当然还是慧丫头比较合适。那当然。不过这宁丫头的脾气，你也是知道的。若让她知道咱俩背着她就这么决断了，她闹起来是不肯罢休的。那怎么由得她？这父母做主，哪能事事都顺着她？好，好，好，夫人，你且给我点时间，让我再思考思考。哎呀，寻个好的时机，寻个好的理由，慢慢的告诉他。江轩宁，你真是个骗子。哪个不长眼睛的？燕世子，你怎么又上那儿去了？当心被我家老爷看到了。哎呦，燕世子，你快下来，当心被老爷看到了。啊，姑娘。宁宁，你总算出来了。姑娘，燕世子不走正门就罢了，还拿小世子丢奴婢，您可得给奴婢做主啊。笨丫头，你们家姑娘肯定是偏心于我的，是不是啊，宁宁？想什么呢？你怎么来了？
有事跟你说，后天就是重阳了，今天有灯会，我想带你去看。重阳灯会？嗯，不就是当初我遇到沈芷宜的那次？初就是在重阳灯会上，雾市长公主沈芷宜对我暗生情愫，后来入宫伴读时，她发现我女扮男装，恼羞成怒，对我百般刁难，这回可不能再撞上了。嗯，你去是不去啊？这回我就不去了吧。下一回你想去什么灯会，便来寻我，我再同你一道去。你这话说的奇怪，这回与下回有什么分别？只不过是每一回的灯不一样罢了。还是你重阳那日有别的约了，去不了。我这几日身上不爽利，想在家里歇两日。你脸色瞧上去确实不太好。那好，这几日你好好在家里面休息，我呢去打听打听下回灯会是什么时候，回头给你补上。嗯。嘿，你这臭小子啊，又派枪头进来的吧？被我逮住了吧？你不要行礼了，你堂堂一侯府世子，天天来爬人家墙头，你说这成何体统吧？啊！江大人，这墙修来不是给人爬的吗？我告诉你啊，乔侯爷，我们江府可不止宁儿一个女眷呐。可是我每次来，都只看宁宁一个呀。你，过来，你简直是在狡辩！我告诉你，以后不要再爬墙头，这成何体统吗？啊，好了，你快走。哎，什么？我就说两句话啊，宁宁，说什么？宁宁，走，你不走是吧？你冷静点，你别跟我动手啊！不能打人！习武的，走！什么？还躲？我这啊！哎，伯父，父亲小心，没事吧？今天出师不利，改天再来看你了。臭小子，不许再来爬墙头！就算是要来，你也给我们走着门！记住了。小子，算你跑得快！哎呦，起来吧！哎呦，我的老爷！哎呀，哎呦，啊！你说是，你呀，这都叫什么事儿啊？父亲，您再不入宫，怕是要迟了。哦，对啊。好了，你也赶快回房。嗯。上一次入宫伴读。不仅被沈芷宜他们刁难，执教先生之中还有谢威，这一次我绝不能再遇上他了。这弹劾奏折上说，新五卫署全程搜捕平南王逆党，未得批捕公文，有违刑律，滥用私刑更是于法不合。陈莹，你刑部是觉得朕用人不当吗？圣上息怒，此事乃刑部之中一小小文官擅自上奏，臣实在阻拦不及，绝非臣之本意。诓他！难道你做不了刑部的主？既如此，那这刑部侍郎的位置你也不用做了。圣上息怒。圣上，依老臣所见，平南王逆党乃是国之大患，往年也都是由新五卫进行稽查，况且新五卫所办案件多为险要，总不能次次都等到核准之后才能行动。此次举报之人张遮乃是一员小吏，如不严惩的话，那么岂不是人人都可以推翻旧法，忤逆上意吗？咽喉可有话说？圣上，正因朝中历来广开言路，才有我朝如今的查
长久清正，若因此罢免了张遮，怕是会寒了百官之心。谢少师认为此事当如何？圣上，臣以为这张遮冒犯圣上，应当罚俸停职。然新五卫追查逆党案件多年，却始终未见成效，且京中近日又混入了不少逆党，不如将此案交给刑部负责，倘若刑部追捕有策，再令此人官复原职，以此堵住悠悠众口，亦可平衡新五卫之事。若是刑部办案不力，错失了抓捕逆党的机会，那该怎么办？若真是这样，那满朝上下便不会再有人阻止新五卫办差，上下一心，这逆党便如无根之木，迟早会被覆灭，届时再将这张遮贬黜出京，永不录用便是。谢少师所言极是，便按谢少师说的办。陈莹，你可听清楚了，若是再出任何纰漏，朕第一个拿你试问。谢圣上。内子，我赢的实在是侥幸啊！谢大人。江大人，今日多谢少师出言相助，在下在藏娇楼备了些薄酒，还请大人一定要到。陈大人掌管刑部多年，即便没有谢某，想来也能安度此关。宴请就不必了，还望陈大人早日捉拿逆党，肃清京城。国公，嗯，这谢威三言两语，看似公正，却夺了新五卫的实权。您说，他会不会是严家那边的人？是又怎么样？不是又怎么样呢？在这天子脚下，任谁也翻不出风浪来。国公说的是。娟深谙圣意，又不结交朋党，国有君子之风啊。当年平南王叛国，挥兵直入京城，杀戮过山，即便过去这么多年，此事仍是圣上的心腹大患。是啊，幸好有薛燕两家联手平叛，才有了今日的太平之事啊。江大人，嗯，前几日新五卫闯入燕家军一武官府上，声称是抓到了一名逆党，眼下正在审问，只怕这京中又要掀起血雨腥风了。唉，观今日这燕薛二世泾渭相分，江大人也该早做打算，只怕来日事起，谁都难以独善其身。居安此言何意啊？此事本不该由我提，但府上二小姐和燕家交往甚密，众口铄金，人言可畏，倘若无心风浪，又何必搅入其中呢？居然说的是啊。请。听说今天燕世子又爬墙找你了，成什么样子？你们姐俩都大了，你能不能长点心，为你姐姐着想一下行吗？母亲若是为此事喊我来，那就不用说了，我不想管束燕翎，也没资格管束他。你，母亲不必担忧，有燕世子在，妹妹将来的婚事必定体面，说不定我也要跟着沾沾光呢。嗯，我回来了。哎呀，我说府中这么安静，原来你们都聚到这儿来了啊！来来来，坐坐坐，坐。这是怎么了啊？又吵起来了？我可没那闲工夫，有吗？今日定国公薛府还有清远伯府尤家同时送来了重阳节赏菊的帖子，两家的日子刚好给撞上了，我想带着两个丫头去薛府赴宴，不知道老爷意下如何。
清远伯府。娘娘，您穿上方莹的宫女服，自定华门向西，我已备下人，守定能送您出宫。方莹在此拖住他们。别白费力气了。谢薇阴狠至极，燕林更是对我恨之入骨。我躲得了一时，难道躲得了一世吗？若非得您救入宫中，我至今还是伯府庶女，命不由己。您待我有意，我岂能看您死在这宁安宫中？是啊，方莹就是这尤家的庶女。薛府如今是门庭若市，啊，在朝中也是鲜花着锦。我在想，咱们江家有必要凑这个热闹。哎呀，老爷，这你就有所不知了。这薛府的赏菊宴，历年来都是京中高门婚事相看之所。眼看啊，慧姐儿就要过十八了，若再不动作，只怕要晚了。也罢，咱们江家是从来都不结党营私的啊，只是近几年呢，跟着燕家走的是有点近，难免落人口实。既然如此，那两位丫头你们就分别赴宴吧。父亲，女儿想去尤家。这长辈说话，你插什么嘴啊？母亲去薛家是为了相看夫婿，若我这生命狼藉之人在，难保不会影响到旁的人，届时又要被母亲责骂，我倒不如不去。哎呀呀呀，好了好了，娘，哎，只是现在他们两家的赏菊之日撞期了，估计到了那日，尤家必定是门可罗雀。宁丫头，你平日喜欢热闹，到时候不会……毕竟两家都下了请帖，又没说只能择其一，女儿就带江家前去游府，就当表表心意了。哎呀，这可太好了啊！夫人，你看这女儿真的是长大了，越来越懂事，知道体恤父母的难处了啊！哈哈，是吧，夫人？你可是新来的，你是啊？你看这怎么就来了这么点人啊？咱们家好歹是伯府，祖上也是受过勋的，一个个只瞧见薛家现在的富贵，狗眼看人低。江府二姑娘到。她怎么来了？是啊，她就是江府养在乡下那个野丫头。我听说性子不好，不过瞧这模样倒还不错。你说我与她谁好看些？自然是姑娘你，天生丽质。姑娘，云儿姑娘在那儿呢，咱们可要去见礼。不急，我先寻个人。她是故意的吧？一个乡下来的粗野丫头，我给她几分薄面，她竟敢无视我。小姐不值得与她一般计较。对了，尤芳莹那个贱人关好了吗？平时也就算了，今日这种场合可别放得出来丢人现眼。小姐放心，已经关在房里了，刚才让妈妈们又教训了她一顿，好像受了伤。她跟她那个娘一样，贱人贱民，死不足惜。三姑娘，吃东西了。好，不许走，不许走！我去见见姨娘，他马上就下葬了。就死个姨娘而已，庄子上自会处置。今日府里办宴席，你不许出去添麻烦。哎呦哎呦，快来人呐！三姑娘跑了，快来人呐！快快解开，解开，解开！哦，好。殿下。快快快！再不出发，薛府的宴席就要散了。散了就散了呗，宁宁又不去，省得见了薛爷那厮来气。世子，世子，殿下，世子，我瞧见二姑娘去清远伯府了。什么？你看清楚了？千真万确，
属下按照世子的吩咐去江府给二姑娘送药，刚好碰见二姑娘出门，属下跟了一路，眼瞅着人进了清远伯府。我邀他9月9去看灯会，他说不去了。人邀他重阳节赏菊，他巴巴的就去了。清远伯府什么破落户，他诚心要气我是吧？哎，许是跟别人约好了。要我看啊，我们还是快些出发，再不去啊真来不及了。哎，殿下，那边你自己去吧，我倒偏要去游府看看，他还能编出什么鬼话来敷衍我。撤！你家世子这脾气啊，既如此，我也去清远伯府瞧瞧。走。别跑，这蹄子！我让你跑，让你跑，让你跑！你你是谁的种子？我就见养你这么多年啊！我让你跑，跑挺快。女儿让我去见见姨娘最后一面，还不行啊！你嚷什么嚷啊？二小姐要是知道你乱跑，咱们谁都别想好过。让她清醒清醒吧！清醒清醒！肯定是来找我们尤家姑娘的呀。你们可别胡说，我们府里没发帖请燕世子，兴许她只是路过吧。呀，林宗王殿下也来了。尤姐姐，你的面子也太大了些呢。燕莲，这么快干什么？也不等我。来都来了，赶紧帮我瞅瞅。见过殿下。见过。行了，你就免了。我问你，江雪宁在哪儿？小贱蹄子，住手！燕世子竟是为了江雪宁而来，这二人不会是……别瞎说，燕世子怎么会看得上他呀？嗯，对对对，看这个样子也不太像。不好了，有人落水了！有人落水了！落水了！怎么会如此？走走，过去看看。不行，小贱人，我得淹死你！我让开！方爷，方爷，你是何人？凭什么管我们府里的闲事儿？方爷，方爷，方爷！都快闹出人命了，还叫闲事？关你什么事？你怎么弄成这个样子？我没事。慢着，江二姑娘又有什么事？到别人家里来做客，却满园子乱转的，真是头一遭见。到底是乡下来的，没见过世面。这婆子成这姑娘，奴才欺负主子的盛景，我的确是第一次瞧见。你胡言乱语些什么？不过是几个下人胡闹，失手出了岔子罢了。这姑娘分明是你府上庶出的小姐，几时成了下人？那也轮不着你来管。我家之事，我家自会处置。人是我要救的，那自然便是我要护着的。纽月，倘若再让我看到你擅用私刑，歹毒欺负庶妹，休怪我让你瞧瞧什么叫更过分的。这江雪宁真是刁蛮惯了，竟然连人家的家事也管。不过看这女子的装束，应该是尤家的庶女吧？哎，没想到尤家的家风竟是如此。再闹下去，大家都不好看。先劝江姑娘把衣裙换了。行了，一个姑娘家落水，一群人围着看，像什么话？都散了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
有什么事先把干衣换上再说。姑娘，姑娘，您这是怎么了？都怪奴婢一时走神跟丢了您。姑娘等一下，我这就去马车上拿备用的衣裙。既如此，那便借三姑娘的闺房一用。你怎么，二姑娘难道想看我在这儿换衣裙？家二姑娘随意。男子不便进宅，我在前院等你。嗯，走。江兄真乃豪杰呀！我算是看明白了，宁宁来这游府，只怕就是为了这个游三姑娘。他们什么时候认识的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怎么，一介女流的醋你也要吃啊？走，人多人多，给个面子。多谢贵人救命之恩。起来，起来，以后别随便向人磕头。坐下。来，多谢。我刚才好像听你说，你要去送姨娘。其实，早就来不及了。我只是还想最后再见她一面，喊她一声娘。曾知你凄苦，却不知竟凄苦至此。你到底是尤家的三小姐，那些下人怎么敢那样对你啊？他们冤枉我娘偷人，还说我是野种。我们明明已经很谨小慎微的活着了，难道我没活着都是错吗？你们没有错，我看得出来你是不想死的人。如今都算是去阎王殿走过一遭了，往后还有什么好怕的？再难也要撑下去，至少活出个人样来，才不枉来这世上一回。我不能要姑娘的心。绝境之中，就别再学清高逞强那一套。这些钱你拿着，为你娘好好修个墓，也多善待善待你自己。姑娘，衣裙取来了，方便开门吗？姑娘，姑娘为何待方英如此好？我也曾被当作庶女送到庄子上十几年，受人白眼缺衣少食的滋味我知道。而且很久以前我们见过，我知道你是个好姑娘，以后好生过活吧。哎，快快快，快禀报夫人，长公主殿下到了，快上，快！哎，林四王殿下呢？喝酒赏花去了呗。好雅兴，唐儿，咱们也去赏花。啊？你就没什么要解释的？什么？你自己跟我说身体不适，要在家里休养两日，然后呢，跑到人家府上来赏花，成心气我呢是吧？我也是在你走之后才知道有府邀约，临时起意的。再说了，你现在不是也来了吗？江雪宁。我错了。这还差不多。哎，那个尤三姑娘如何了？你们两个相识？嗯，有过一面之缘，她暂时没事了。不过你方才也太大胆了些，那么多人看着，你就托披风给我，回头不知道他们要传出怎样的流言蜚语。那就让他们去传呗。从前啊，我是还有几年才到观里，怕中间出什么变故，害你被流言所累。现在我还有两个月就要到观里了，我巴不得让全天下都知道。
惯例。今日你既然出来了，就不着急回去。待下午女兵那边散了，你就去层霄楼那边等我。我晚些来寻你，带你去看灯会。燕林，其实我……江二姑娘，世子，园中女眷那边有贵客到，夫人正寻您过去呢。行了，你快过去吧。殿下那边也在等我吃酒呢，下午层霄楼，别忘了。哎，可是我……月儿，入宫伴读之事就看今日了。月儿明白。乐阳长公主到。参见长公主。参见长公主。他怎么也来了？这下惨了，没想到千躲万躲还是逃不过。姑娘。躲起来吧，又不是在宫里，何必如此？这长公主今天晚上还要回来，不知道啊。脸上的疤呀，天哪，怎么回事？我与殿下偶然听闻尤小姐也起了赏菊宴，特来瞧瞧。诸位还请照常玩乐便是。若因我二人扫了大家雅兴，倒叫殿下累心了。适才他们正吵着要作画比试呢，公主跟薛姑娘来得正巧，不妨也与他们赛上一赛。阿叔善画，他若下场还有旁人什么事儿？行了，你们画便是了。既如此，诸位姑娘就以这局为题，作画献与殿下吧。如今尤大姑娘已远嫁，尤夫人又开始替二姑娘筹谋了。这游月旁的本事没有，作画却是不错。故意提起画赛，怕是为了让他在公主面前露脸呢。姑娘，咱们现在该怎么办？坐那儿，一会儿趁机溜走便是。啊？啊什么啊？真当我无所不能啊？打不过自然是子为上级，难不成留下来丢人？公主，请。你就是江雪宁吗？抬起头来。我今日便是为你来的。难怪燕林那般傲气，却为你死心塌地。这样的好看，连我见了都要心动，实在让人羡慕。看来江二姑娘与燕世子之事不知我们知晓，甚至都闹到公主殿下面前去了，倒比画本子还精彩些呢。月儿。是我失言了，江姑娘是千金小姐，自是注重闺名的，岂能如此作弊？公主，请。来来来，来来来来来，来来，不必多礼，不必多礼，来，先坐，先坐，坐坐坐，来坐。哎，请请请。叶林，大庭广众偷偷摸摸的，哪像是君子作为啊？你说你那个宝贝妹妹也是，不是与太后去薛府赴宴了吗？